广州粉丝花20万从好兄弟手中接手这台当年下地100万的特斯拉 Model X， 本想着在市区上下班通勤用，万万没想到停在小区2天，发现车子后面趴了下去。于是咨询好兄弟，被告知之前没发现过这种情况，大哥没办法，只能把车开到 S 店检查。经理说是减震坏了修不了，只能换2条要4万多，车主当场就受不了。幸好大哥之前刷到过减震维修的视频，知道我们设备、环境、售后都有保障，直接找了过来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点赞收藏起来，避免日后有需要找不到。我们1个下午的时间就给广州粉丝省下4万的换新费用。如果你是特斯拉车主，你会选择维修还是换新呢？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